OK， 行李啊，只剩几分，15分钟要退房了。对，今天还要去那个呢，我们晚上9点要去机场，明天凌晨2点半的飞机嘛。对，明天2点，今天就没有饭店住了，这样。待会水门市场忙完，我们还要去唐人街搬燕窝呢。哦，对，去付钱。所以时间非常不够。哎，还有饼干，还有什么？这样订的还不少呢。你昨天有算了吗？有啊，我有算了，我有统计了。大概多少？6是我昨天瞄一眼，大概计算好像60-70瓶吧。嘿，对，70几瓶。哦，70几，快80。拜托，我冬阴功饼干也没输你好不好？我冬阴功饼干有订，我昨天就进88，应该要进88包，但实际上只进了84。后来又有40几包，好不好？我待会要去 Big C 里面呢，拜托，我很忙哎。我等一下是要去收那个 bra top， 本来昨天要收的来不及收。胸罩，然后还有家居裤，今天也要去确认。啊，对，你现金泰铢还够吗？我们美金是已经完全用完了。我还有台币啦，因为他们水门也是不能那个嘛，不能刷卡嘛，不行，全部都要现金。大部分都不能刷卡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跟那个卡图卡是一样意思的。全部都现金啊。哦，紫色啦，就是视力，这就是紫色，难怪辣爆。紫色，我现在才辨认出紫色。昨天随手拿，我说我没看到紫色，我就随手拿。你说林子推紫色吗？是林子推荐，然后说紫色超辣，真的超辣。还好我没吃，配啤酒都来不及消化，他搁在那边等啊。我觉得他这系列是辣到，他就是一直辣嘛，一直辣嘛，很久的那种。对，很久。很可怕。那个麻辣锅的麻辣都没那么恐怖，麻辣锅的麻辣其实是香麻不会痛啊。其实辣不是味觉，辣是痛觉。它这个麻是就是停留很久，你喝水什么都没有用。哦，我待会会用到这个袋子，还好装很满，是还好。这个留给我，等一下我搬货也要。你要这个吗？对，这个够吗？你家居裤几件？还是你要中黑带？我大黑带就够了。够啦，我家居裤够啦，50几60件，跟它快60件。60件怎么可能装得够？很薄一件很薄啊，60件呢？60件。我那边还有一袋啊，所以够啊，2袋啊。但这个有点重你要不要中黑带？不用，不中黑带，我超难走。很轻呢。不要，我就是那个乔乔那个大包。你要这2个夹在一起就对了。对啊。我跟你讲，卡都强那大包真的很好用。我待会要被你分手啊，是不是？是。干。你看饼干没有吃完，其实我觉得这个的味道真的比较浓这个吐司的比它是比较甜啊，我觉得它比较甜啊。那你觉得冬阴功洋芋片呢？它是厚的脆片马铃薯脆片，我觉得是好吃的。对，它那个是马铃薯味真的很重。天哪，这个碰到小心不要去抹到。我不要吃那个，我没有要吃哦，很可怕。但这个是反正台湾有卖啊，因为这海鲜的台湾其实是可以进。还好我现在有先洗澡，要不然等一下搬燕窝紧接啊。等一下看能不能还找地方洗澡嘞。就要满身大汗了。你笔电差不多了，也差不多剩5分钟要走。这一间我们真的是住的像观光客一样。哎呀，我们总共在房间里面待的时间超短，就睡觉而已。然后其他白天大概只待了1个小时。反而是在前2天在安奴站那个还待的比较久。inside 的。可没办法，这边的地点太优秀了。哦，对啊，也就是因为住这里，我们昨天才会晚上又可以跑到大卖场进，不然根本没办法。啊，也是因为我们住安奴站没有办法工作，才可以
带着房间哦，但是莲花超市啊，很感谢莲花超市、啊。对，就那一个。但是因为我们住在这一区，你到处都是工作的地方。对，就跟我们住在韩国东大门是一样的道理。所以为了要有度假感，就是要住非常远，就是你要工作都没办法。对。这个放这里。哦天哪！我要开始我的入单地狱了，好恐怖哦！对，你打算用多长的时间呢？我觉得会比韩国还久，因为很多是截图的，我必须写得很清楚。然后重点是有些有买到，有些没买到，有登记没那个，真的要花我很多时间。我的入单地狱。人生啊，人生。而且泰国到货好像会比较慢一点。这个跟柜台借的，等一下去还一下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该走了。拜拜 Bangkok， 拜拜。不过要谢谢大家，大家蛮捧场的啦。真的完全没有什么，都没有玩到，一点点都没有玩到。有就你刚刚拍泳池的时候，那哪叫玩啊？我们连那个都没去我们一直说要去那个王犬哦，对，王犬免税店，说要去看看，怎么可能完全没有时间？燕窝差点忘了，我不会忘啊，我等一下要吃啊。那你要跟饼干放在一起吗？你要背在你自己身上吗？我好像背在身上才可以比较保温哦，因为我已经拆开它了。刚刚讲什么忘了？哦，我要说还是要很谢谢这次大家捧场，让我们那么忙。哦，真的，要不然如果泰国太好买，太好买。要不然如果说我们想要忙，但是应该这样讲，我们没有进到货也会很遗憾，但是很高兴大家有订货，才会导致我们买不到货啊。大家订货订单大，结果厂商没有货可以出，才能够导致我们说啊，那很好。我们虽然没有买到，但是我们有挑到大家喜欢的东西，这样子。对啊。你这个蜂胶糖你要放几颗在身上？我是到这次才知道，原来 Jasmine 是薰衣草的意思。不是薰衣草，不是薰衣草，是茉莉啦。不是不是薰衣草啦，薰衣草是 L 开头的。但是我的意思是说，它是花啊。台北番茄大嫂，它的英叫文名字叫叫 Jasmine， 所以它 Jasmine 它就是某一种花的名称。我知道这一次来曼谷，不然你以为 Jasmine 是什么？Jasmine， 我想说 Jasmine 就是像 Sandy 啊，就是我这样吗？就是 me， 不是啊，就是一个英文名字嘛。我以为是这样，结果原来它还有另外一个意思是花的。对，它是花的意思。我们这个牛奶不能带走，我现在喝一喝，大概这一瓶那个酷凉喷雾居然要喷完了。今天第11天，明天第12天。对啊，在这边都靠它了。11天也不错，够了。现在喷一下。你现在喷会冷，现在在冷气房吗？要流汗才会有感觉啊。不会，你喷了就有感觉了。你的麦克风在那边。哦，好。其实这个薰衣草味道蛮香的。你内力带了广西，我跟你说，现在就被广西。你喷那个有点吸到啊，鼻腔会凉起来。开始会冷了。这边很硬啊，跟他讲 let check out 也不愿意。没关系啊，我们也是要去工作了。对，要把握时间，刚好跑好多地方了。这里直线距离到唐人街也要5.4公里。对啊，但是你坐车又更远。那没办法，曼谷交通就这样。回台湾再睡了，昨天我也没睡好。我昨天倒是睡还蛮好的。你自己酒要喝那么多？咳嗽一好就喝那么多。但好了，好了最重要。就是好了才喝那么多。我去看琳娜菲了啦。那Barbara， 琳娜菲说最近这几年都吃好睡好。
感谢阿美姐。对，真的是要感谢玉美妈妈帮忙，要不然我们根本没办法安心工作。对我们就不放心啊。上次还说他咳嗽什么，在他韩国一听到他咳嗽，立刻想要买机票冲回去。对，就是然后突然就没有办法再帮他，没有办法再帮大家补货了。没办法，没办法回答问题。抱歉了，这样子真的影响心情呢。毛小孩，我这次来是很多水泡，走道都水泡啊。哇，脱皮很严重。所以我刚刚在楼上踩到那个地板很烫，踩到地板很烫，我还很高兴说，我踩到烫的地板，可以帮我疗愈一下脚底。你的燕窝，那真的没办法，待会要叫货运了，我们只能去点货而已。那个一瓶，拜托，那个一瓶。实际里面有500克呢，啊，外面又玻璃瓶，又这个包装起来，可能就接近1公斤了。对呀，你70几瓶，你怎么可能搬得动啊？1公斤70几瓶，就是70几公斤呢。啊，就是付钱给他，然后请他送cargo啊。但我们最好还是去现场点收一下，会比较好。去 say hello 一下啦，打个招呼，之后订货比较方便。我的。所有的袋子在这边吗？我的那个大袋。那里。噔。你看这个袋子真的是被我找他刚刚那还是很好用。就是尴尬的地方就是它用不坏。有啦，它其实。所以之前有买过的朋友他想要换，他也不知道怎么换，因为有啦，旁边这边已经有被我磨到皮屑有点掉。但是你这个真的很棒，就是那一天我记得那一天，你看这皮屑都开了啊，冰的啊，你说有保温的效果，保温效果，热的它也会，因为它这有保温效果，有一个厚度，不会一下子就失温了，所以那个袋子是真的很不错。后面好像还有人加也买不到了啊。因为他在那个我们结束之后加的，市集结束之后加的。对，因为桥头桥现在回不去，而且水门确实没看到有人卖啊。没有，这个真的要那个假日市集才有啊。这样下次来就真的还是要跑那里。这次是对大家也不好意思啊，因为我们在韩国的时候是大家想要加的时候加，我们跟厂商订，厂商就会帮我们送到。那个货运行，但这里不是，这里是没货，然后他也不想知道我们的货运行在哪，他叫我们叫我们的货运行来他的店里面收也可以啊，但是他没有店名，他就很难沟通，这里就很难沟通啊，然后甚至没有名片呢。你不觉得他们泰国的英文很难？就是对，你光那个柜台方面 finish 他只讲 finish。那个你就是一个的那种音很多，我就有时候我跟他讲说，拜托 you can speak slowly， 我真的听不懂你在讲啥。印尼也是这样印，然后一直卡来卡去的。好了，我先去电梯那里看看。